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特斯拉的 ETC 支架这个产品也比较简单嘛，基本上就是硅胶跟 TPE 的，然后那种 ABS 就不要买，ABS 都会有异响，我们都没有上架那种的。目前就是出了一种这种新款嘛，这种 TPE 的话它加了一个碳纤纹，然后表面的设计更加简约嘛，像之前这一款的话可能表面有2个角，然后更大，可能很多车友没那么喜欢。拿货的话都是30多块钱，我卖个50多块钱包邮。有一个要分享就是目前这个 ETC 它出了第3代，它是不需要插卡的 ETC。我看这有个人分享，后面如果这个影子片贴上去的话，那个 ETC 太阳能就会遮住了，所以如果你是第3代 ETC 的话，建议你再等一下。我们到时候会找一款小一点的影子片，找一个这种长方形的影子片嘛，搭配这个第3代 ETC 支架就不会影响它这个太阳能充电嘛。然后这款也简单给大家分享一下吧，基本上这个位置就是吸上去嘛，吸上去都是很牢固的，我们可以看到不会掉的哈，你看眼镜会掉，这个都不会掉的。我们直接放上去就行，你可以把那个胶布撕掉，也可以不撕，一般不撕也是比较牢固的嘛哈。撕的话也是贴在这个屏幕背面，不会说贴在我们这个原车的目视条上面。贴在原车目视条的话，会容易把这个目视条给粘到脱落嘛。这个就贴了3N胶布，然后把它撕下来的时候会把它给粘掉，就没那么好看嘛。所以这款也是把这个3N胶设计在这个屏幕这里嘛，最下面这2个位置，这里是贴胶布的嘛。反正贴不贴都无所谓了哈，就直接放上去就行了。这一款相对简约一点，它比之前那款要小一点。如果说我们正常这种视角的话是看不到的话，比较隐藏一点，不像之前那款会凸出来，很多车友就不喜欢。然后3个颜色嘛，白色、黑色碳纤，还有这个灰色碳纤，看大家自己选择了哈，简单跟大家分享一下就好了。